昨天买到一个烂西瓜，就是那种打了催熟剂的，看这个位置，不能吃了，所以给大花尝尝吧。上来就吃西瓜籽啊？快吃！昨天晚上下了一场雨，地面都还是湿漉漉的。吃着吃着，它要过来玩沙子，非要我追着拿过来给它吃。不吃啦！吃了一个小洞。他想挑西瓜籽吃，来，看来小鸡真的很喜欢吃西瓜籽哎。他啄开那个洞就是为了吃里面的西瓜籽。这只是后山的鸡，大早上的就飞出来了，好吃吗？哥哥哥哥，快吃！哇，这个吃相特别的凶猛，干饭鸡，哥哥哥，我稍微动一动，它就吓跑了。这两只后山越狱鸡，又在我的菜园门口，想要找地方钻进去。来，不要偷菜啦，吃西瓜。好吃吧？它好警惕哦，吃两口还看我一眼。